今儿上给咱做个光酒啊，整上米饭，那吃完了。哎，好爸，你是越来越会吃。这个菜成本有点高，你少一给咱拿点钱，得成？没有钱，咱上啥要去？哎，那个都不客气了，那个是都营养上。先来把配菜改造，羊血切块，毛豆清丝。起锅倒油下豆芽，再来一把青菜，翻炒起锅，上盘，又起锅倒油泡料，倒葱姜蒜爆香，一片豆瓣酱，一块火锅料泡葱油，加水，花椒面、白胡椒、生抽、蚝油，摊开先把毛豆放上3秒。白叶、黄喉，汤熟捞起来，羊血放入锅也烫熟，羊血变颜色的这都熟了，午餐肉也烫一下，熟的捞起来，放到中间，把汤倒到上头，一把麻椒、蒜末、干辣椒、葱花、白芝麻，来点点肉一吃了。第一个具体小米啊，哎快，对了，这光是羊血块块，其他还有毛豆你看。这就没完全没。对，这也。